澎湖北辰市场附近一处老旧的国宅，内部车道照理说有四米宽，两部轿车进出应该是绰绰有余，但因为附近的民众乱停车，甚至还并排停放，让救护车没有办法进入，居民抱怨不断。不过警方说这不属于一般道路，警方无法可罚，县府也划不了停车格，成了三不管地带。走进国宅车道，两边不时有车辆停放，车道底部甚至还有轿车并排。四米宽道路左右两侧都停车，硬生生只剩下两米宽，道路变窄，连救护车都难以进入。周围哦，停放车辆会比较多一点，救护人员就立即哦将担架哦推至啊救护的那个住户的场所，花费的时间会比较久一点。这座国宅就在澎湖北辰市场旁，因为车道属于社区自有，经常有车随意停放，而且不少车一停就停很久。上面都树叶，你看停多久的？不过因为属于私有道路，警方无法可罚，县府也不能划停车格，照说该由国宅管理，但是现在管委会却连主委都没有。现在也不会管，因为这里是，因为这里他说县府把这里归给我们了，莫名其妙。我们现在这里群龙无首啊，是因为没有人要当啊，现在是完全没有主委的，是也没有委员的，怎么办？我们倒霉，住户倒霉啊，是自己住户的车子没有地方放啊。车道四米宽，照理说两部车进出都还绰绰有余，但是乱停情形严重，俨然又是三不管地带，住户希望相关单位出手帮忙，以免重要时刻耽误黄金救援时间。记者澎湖综合报道。